我能不能用片树叶和你换一份吃的呢？可以啊。挑战一片树叶吃遍所有路边摊。今天挑战的是大连火爆葱香鱿鱼。话不多说，拍掉！老板你好，哎，你好。我能不能用片树叶和你换一份吃的呢？可以啊。您要不看一下吧？什么树叶？您打开看一下呗。您看可以吗？可以，谢谢。哪个？对面想吃哪个拿？正好1点就行，谢谢老板。像您这个平常一份卖多少钱啊？这个有价钱，明码标价，20元5个。像我拿一片树叶换你一份这么贵的小吃，您觉得不会亏吗？亏？这怎么叫亏？这没有亏就是亏，对不对？就是换，你不拿钱来，我也让你吃，没事。老板您这太客气了。吃辣椒酱有哪？少放点吧。好了。想迷糊了。哥。好嘞，谢谢老板。客气。祝老板生意兴隆。谢谢。嘿嘿，挑战成功。